家好，Jenny。昨天收拾衣柜哈，就是发现了一条几年前买的嘛，那个裙子，短裙嘛，一次都没穿。当时买的时候，就是也没有去试。回来之后就是穿了一下，就是我买衣服都是买回家穿，然后呢，那个拉链嘛，后面这个拉链嘛，被我弄坏掉了，然后自己去试着去学着去把它补上去，从来都没做过。以前就是哪里破了会去补2针，但是呢，去补拉链嘛都没做过，然后想去试着去做嘛，真的很难。就是看着别人做多么的容易嘛，自己去学的时候真的很难嘛。然后也试着去做，做到最后你知道吗？就是最后把它拉上去，自己去感觉的时候嘛，你看，我居然都装反了嘛，就是里面这个都装到里面去，本来它要在外面嘛，装反。然后这个颜色哈，这拉链的颜色跟这个裙子也不搭嘛。然后就是想学着怎么去修理吧，好不好？那就穿不穿倒是不是很重要，就想着学着去修吧。现在才知道，就是以前做手工啊、裁缝的人嘛，真的很厉害。反正自己不会的东西，别人会都是厉害的，真的不骗你。你看我做的就不对了嘛，好好的一条裙子嘛，是 New York Company， 它蛮好看的一条裙子嘛，A 字裙的，然后就不行了，就不能穿，就等于说被我有点像搞坏了。哎，再说吧，就跟大家闲聊家常。今天我那个后院那个鸟窝嘛，这2天发现它已经鸟蛋已经孵出来了嘛，小鸟已经出来了，感叹生命的伟大吧，就是一代一代是吧，健康成长，怎么蛮好，就是蛮惊喜的吧，也很喜悦吧。上帝创造万物，万物滋养我们嘛，是吧？人类